后来乖，一把被咬到了嘴，是正常传人还是正常大人，我不想活成他们，都忘了 go to sleeping gray、yeah、到底什么是这么大的参照物，是什么让性格和思想彻底改变，瞬间看清楚我走在什么样的路，艰难的每一步整夜每夜都在重复，是谁偷换走我大脑深藏错误，起床的感受不断，又在痛创伤感染灵魂残差，都嘴上说着没事，但话说到一半就难受，怎么回事，不爱镇定的同时也多了几分，被咬的情绪压抑的几分也整理我体温，压在骆驼身上的稻草又多了好几根，在周围好像有个熟悉又陌生的人，动作那着急的表情是突然我靠近，这手的速度越来越大，频率越来越高，我拼尽全力跑，他说还不够，只是要命，想要停留在我的十八岁，时间过来快，把美好偷了嘴，是长大成人还是长成大人，我不想活成他们，都忘了 go the same way、yeah、悲伤的起点才开始，我却看到了终点，在这永远终止这凶险的空间，当我站在舞台中间疯癫，只是好奇当年会不会再重选，明白这一切是找他送的礼物，那就让以后的情有当作弥补，熟悉的陌生人请你为我领路，长大时候虚无长的没有幸福，时间过得快，把美好都打碎，是长大成人还是长成大人，我不想活成他们，都活得 go the same way、yeah、想要停留在我的十八岁，时间过得快，把美好都打碎，是长大成人还是长成大人，我不想活成他们，都活得 go the same way、yeah